老公，快来帮忙，妈来了。哟，妈来了。妈，你快去沙发上坐坐，这一路上累坏了吧？来来，坐坐坐。妈，我给您倒杯水啊。哎，不许用这个杯子，这是我的。哎呀，妈，您别闹，您不有自己杯子吗？妈，这是我妈自己种的，没有任何危害。您尝尝，我才不吃乡下的东西呢。没事儿，我呀就喜欢吃这种纯天然的水果。妈，老公，来吃饭了。哟，这么多了。浩宇啊，谢谢你照顾我们家妍妍。不知道你吃不吃得惯，我就随便做了点。看着就好吃。妈，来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妈。真好吃，妈，你怎么做的？你喜欢就好。哎妈，你尝尝，太好吃了！来来来，吃吃吃，就知道吃。你闻闻他身上的味儿，那么难闻，怎么吃得下？妈，干什么呢？妈，妍妍妈平时也不来一次，你真是闹哪出的？饭都不能吃的。哎，浩宇，没事儿，我身上确实不太干净。你们吃，我先走了。妈，你往哪儿走啊？这里是我的家，也是你的家。这衣服上有味道，怎么了？洗洗不就好了？来，妈，把衣服给我。不用不用，妈的衣服怎么洗都有味道，洗不干净啊。妈，您多久没有清洗过洗衣机了？啊？洗衣机还要清洗啊？当然了，这洗衣机长时间不清理，不仅有味道，还会滋生细菌，这衣服呀也就白洗了。你试这个墨蒙的洗衣机清洁剂。闺女，这我没用过，怎么用啊？像您觉得衣服有异味或者身上发痒发红的这种情况，那真的就需要注意了，可能是因为洗衣机里已经滋生了霉菌和螨虫，它们不仅会污染你的衣服，还会钻进你的毛孔啃食你的皮肤，非常有害。这个洗衣机清洁剂它是强渗透活性氧配方，能深层渗透到缝隙夹层里去做清洁，高达 99.9% 的强效除菌率，即使是肉眼看不见的脏东西也能清理干净，而且味道也非常好闻，定期一个月用它深度清洁一次，不仅洗得干净，而且穿得放心。妈，您记住了啊，回去呢一定要定期的做洗衣机的清洁。妈，妍妍妈也是不大懂这方面的事儿的，您刚才那么说话不合适吧？那还愣着干什么？来吃饭，吃饭。闺女啊，这个好东西在哪儿买的呀？贵不贵呀？妈，不贵的，点击头像进入直播间就能购买，还有限时优惠活动呢。